兄弟姐妹们，我给萨宝自制了屁屁裤，我用我的毛线帽子给他自制了一个，哎呀，把这个用别针给他别在一起了啊。其实有点麻烦，他说他上厕所呀干嘛的，会比较麻烦，但是没办法，我必须把这个绳子解了。今天用这个绳子把它拴在这边一天，感觉他闷闷不乐，郁郁寡欢，这个他不快乐呀。看到他快乐，我才会感到很快乐，所以他闷闷不乐的，我的感觉不快乐，所以还是给他做了屁屁裤，然后这个绳子给他解了，哎，他还是要到处跑才开心，是吧？跑才开心，要不然这么粗绳子把它拴在这边，他的心也是闷闷不乐。好了，你有屁屁裤了，可以放你去玩了。所以不想用绳子给它勒着，就这样子。还闻什么闻啊？这只狗现在赖在我这边了，怎么赶都不走。一方面是贪图我的吃的，一方面就是天天想着骑萨宝。我已经警告它100次了，每次来都想骑萨宝。然后我刚开始用柴火轻轻的打了没用，后来用脚踹，它就每次都翻肚皮，这样子卖萌，死皮赖脸的赖皮狗。这2天根本就不回去睡，就睡在我帐篷旁边，或者我车子旁边，赶都赶不走。因为给萨宝做的屁屁裤是毛线的，所以它尿了之后1-2天都晒不干。没办法啊，只能又把萨宝拴了1-2天，他就总是在旁边转悠，然后趁我不注意就想骑。我已经打了他无数次了，真的屡教不改，也不看看自己什么个子，所以这2天我已经不给他们喂食物了，也不给那个母狗喂食物了，免得他们就缠上我了。这是他们徒步的收养的狗，我也没想过要带这么大的狗，更何况还是只公狗，毕竟现在萨宝它是小母狗，所以过2天出发了，我必须要把它打走。行了，留够了萨宝的今天的饭，这个够萨宝今天吃了吧，剩下的就全部给那个母狗煮了啊。母狗已经来吃过一趟了，肉汤狗粮来吃过一顿了，然后又老是往这儿跑，它肯定就是冲着这边的肉来的呀。要让它喝稀饭，它家里就有啊，喝不完的稀饭，就是冲着这边的肉来的，所以得给它弄一点儿。它好像闻到了似的，刚煮好一会儿它就来了，然后这个里面有点烫啊，我就给它倒到地上吃，就没那么烫了。这也是最后一次喂母狗吃的了，后来它再来我就直接赶走了。怎么说呢，爱心要有，但是不能圣母了，他们都已经有点易主了，而且还对萨宝图谋不轨了，就不能再让他们总来了。虽然觉得这2个狗挺可怜的，但是这2个狗跟着别人习性已经养得不太好了，也不是我想要去长期照顾收养什么的那种，所以就还是斩断他们想跟我走的想法。现在只要来我这旁边，我都会赶他们走。在萨嘎再待2天就差不多要出发了啊，在这边把那个冻伤已经养得差不多了，脸上已经的结的痂已经掉皮了，然后那个手的话全部消肿了，但是皮开裂了，就是鹦鹉干又皱之后就开裂了。萨宝的话本来是在网上挑了2个屁屁裤准备下单的，但是想想还是算了，因为它已经差不多有半个月左右了吧，再过10天半个月它的发情期就过了。因为狗狗的话它只有发情期才会排卵，每隔差不多半年才发情一次，下次的话要到它差不多1岁左右，到时候也在新疆了，所以到时候再去那边的时候正好给它做绝育。因为很多友友说了，不要去那些小诊所或者小兽医站，万一如果说麻醉不当或者是手术不当的话，对狗狗是有生命危险的。母狗绝育比公狗绝育风险性要高哦。我也查了一下，狗狗交配差不多要5分钟到半个小时才有可能受孕。上次逛街的时候，那个雪纳瑞它才刚骑上，然后就被我轰走了，所以应该没有太大问题。就是上次那个应该是白色的比熊吧，还是博美，
他在这儿跟他玩了很久，但是当时身边也有很多大狗狗哦，也在他屁股后面闻啊闻舔啊舔，所以说当时就算他们在一起玩，我想应该也不会有那么好的条件去完成交配吧。因为是第二天雪拉瑞骑萨宝，我才意识到萨宝可能是母狗，才上网查的。所以头天那个小白公狗跑到营地来玩，我就没有太在意啊。营地这边天天围着它转的几个藏狗的话，问题不大哦，因为你们懂得的，反正现在那些只要是公狗，不管大小，来了之后我就拿棍子拿石头赶走。如果万一真的萨宝在来营地的头2天就已经受孕了，问题应该也不大。因为萨宝这颜值，说实话的啊，一路的好几个人想要花钱买萨宝，我都坚决不同意的啊。只要小狗它爹他们长得不是特别丑的情况下啊，小狗狗应该都会长得挺漂亮的，应该不会愁没人领养。萨宝基因太好了，他妈妈比他长得要丑，他妈妈体格20来斤，他只有他妈妈体重的1半。而且萨宝明显有柯基的基因啊，但是他又比柯基犬长得漂亮，而且更加温顺乖巧的样子啊，算是基因改良比较成功的。有很多人觉得不可思议，萨宝5、6个月了，我才发现它是母狗。那是因为我只有小学的时候家里养过一个土狗，那时候我那么小，怎么会去分辨什么公母差别呢？对吧？然后长大了，这是第一次养狗，而且是那个帮我抓的那个姐姐家里养了好多条狗，她告诉我它是公狗，那我自然就相信它是公狗了。而且它这种小型犬，我觉得可能前几个月还在发育期，对不对？无论是豆豆还是说尿尿的，还是说那个蛋蛋是什么的，我想着都要等它发育啊，对不对？长大了可能到1岁左右成熟了之后才会明显，所以我一直在等它长大啊，没想到它5、6个月居然就发情了。这2天在营地这边就是洗洗刷刷修修补补啊，把羽绒服啊鞋啊裤子啊各种的都洗刷刷了，然后就把这个轮胎给它换了啊。这个是大工程，总有网友说你干嘛不去修理店让别人帮你修啊？这边的物价，这边的人工是内地的3倍，好吗？如果说在内地20-30块钱能搞定的，这边没有100块钱人家不帮你换这个东西的。所以这一路我已经习惯了，只要是自己能搞定的，坚决不去修理店。而且这个车子经常会坏在路上的，所以说自己会修才是王道啊。一般换这个轮胎不把车子整个横向放倒的情况下啊，没有专业工具，然后一个人换的话，没有半天功夫是搞不好的。去修理店他们都整个把我车给翻转过去，然后呢还要2个人配合着，也要花2-3个、3-4个小时。所以人家要100好像也不多，但是我自己的话已经比较熟练了，所以也不会说太费功夫，就是还是蛮难搞的吧。尤其这个轴承的螺丝啊，一般就是很难同时把里面跟外面2个螺丝一起下来。但是通常如果说只掉下来一边的话，另一边就怎么都转不下来了，因为它的轴承会跟着转呀。看看这轮胎的外皮烂成什么样子了，里面是发泡的，差点就磨没了，磨断了，真的是路上都是心惊胆战的。现在换的这个钢筋的支撑轮毂的轮胎，它是空心的啊，外面就是橡胶，然后里面没有发泡，所以要烂的话就只会烂轮毂了啊。这个螺丝啊，又是花了半个多小时，就是想办法各种姿势各种手法的才把这个领下来啊。有很多友友说像我现在这个形象啊，这彩礼都不用给了，或者就是说娶我的话彩礼都省1大半了啊。我想说娶我真的不用彩礼，不管是现在又黑又糙的朵拉，还是以前又白又嫩的朵拉啊，都是不要彩礼的。但是要跟我一起过日子的，必须银行卡跟工资卡交给我。我是不主张男孩子去掏空父母然后买房啊付彩礼啊什么的啊，但是男孩子必须要有责任担当了。一旦你结婚了之后，你就必须意识到你不是一个贪玩的男孩了，你必须要负起家的责任了。所以说结婚后自己兜里没有太多钱可以去玩可以去浪了，才会想到每天要回家。如果在婚姻存续期间出轨的话啊，
原则性的犯了原则性大错误的情况下啊，就直接可以净身出户了啊。反正又没要你买房，又没要你彩礼，所以说如果离婚的话，你的工资卡也好，银行卡也好，里面的钱一半都算是养家糊口了，另一半就算是给我发工资了，然后还有精神赔偿了，对吧？这样我就觉得是很公平的，就是不需要保障金，但是赔偿金肯定是不能少。彩礼就是所谓的保障金啊，就是很多人在结婚之前就说，如果你以后对我不好，或者说是出轨离婚了怎么办？我得有生活保障啊，所以非要这个彩礼。但是对我来说啊，先去假设想好了那么多不好的结果，是影响婚姻关系，影响两个人感情的，所以婚前我是不会去预设那么多东西的啊。我只讲婚后如果背叛，如果伤害我，需要怎么赔偿。毕竟对于没有良心的男人，我是没有义务免费的为你相夫教子，生儿育女，当老妈子，每天洗衣做饭的啊。所以说我是不会婚前压榨意中人的，但是我会狂砍负心汉。所以德行跟人品不太好的男生千万不要打我这种不需要彩礼的女生主意，因为通常越是对钱要求不高的女生，对人的要求就会更高啊。虽然现在我又黑又糙，但是我并不认为我比以前的自己更廉价了啊。现在我什么都能够动手干，什么都能扛得住扛得下，内在跟外在都强大无比了。居然有人觉得我比以前更廉价了，殊不知现在我却是无价的，因为我根本就没有给任何人出价的机会。说实话的，可能很多人觉得现在的我给我20万都觉得不值，但是对我而言啊，你给我200万我都觉得我怎么那么廉价。可能我努力自己认真去搞钱，我1年就自己搞20万了，结果别人觉得给我一辈子买断，20万还太多，我就想到真的是就是用价钱去衡量一个人，真的是很掉价的事情啊。所以不要彩礼我是认真的，但是婚后财政大权归我也是认真的。同样的，如果出轨背叛净身出户也是认真的。你可能会说，如果是我出轨了怎么办啊？你觉得我朵拉会出轨吗？就我放心哈，我朵拉从古至今就不会去做那种什么劈腿啊，给男人戴绿帽子这种事情啊。只是说一旦让我发现你去做了初一啊，那我可能第2天就会做15给你看，对，当面做给你看，我不需要去偷偷摸摸的，也永远不会去偷偷摸摸的啊。因为大家都知道我不喜欢骗人，也不喜欢撒谎，有事儿我会明着说，我也永远不会去主动去先做初一啊。对于我来说，那有违我的道德跟三观，但是呢，只要让我发现你做了初一啊，我也会光明正大心怀坦荡的去做15。我就是这样啊，不关心我的人我也不会再去关心了，不在乎我的人我也不会再去在乎了。终于车子修了小半天啊，天黑之前搞定了。然后这个脚撑子也是换了新的，但是这个脚撑子看起来也没多粗啊，还说是加粗的，40-50块钱啊，但是感觉下面的这个塑胶管空心的耶，所以我给它这个 AB 胶填一下，看一下能不能给它里面填实一点，这样子不说1年半载，至少2-3个月要给我管住吧。前面的关于婚姻的发言啊，都是属于我的理念想法啊，但是一切还是以实际为准。毕竟生活是过出来的，不是靠说出来的。